领导早上好，领导出来给我找啊。好嘛。哎呀，昨天晚上吃的媳妇闹的咸带鱼，咸带鱼就是香。好嘛。昨天小萝卜苗拌的不行，他光拿麻酱拌没味儿。好嘛。你屋里装修温馨了，住着舒服了，你不得你自己先没个一年半载吗？你想20岁他挺青春的人，肯定就是太难看的没有，毕竟他青春呢。28的自行车竟然焊个斗，都坐那斗里头，哎呦我到那山路啊瞎冲着，哎呦我，哎呦我好家伙，我都喊我，我打死我也不坐下车。咱说白了，你有时候你想呀，我早日间我坐出租了，完了。哦。出租了，闺女，哎，乐意上班就上班，不乐意上班就散。